黏土石板随降雨一点一滴流失，它现面积逐渐扩大，形成直径达10公尺的天坑，将近2层楼这么深。会不会担心？会不会一直蔓延过来？会啊，一定会的。啊，在下下去一定会的了。啊，早上那边下面还没有，现在又有了。啊，架设在苗栗竹南公益里的农田便道原先方便农民走去灌溉，无奈雷雨狂炸，洗几后便道悬空洪水不断从底下流过，民众根本不敢再往前踏一步，生怕踩空酿灾。地主紧急向公所陈情，先封闭此处。 当地民众开玩笑地说，竹南出现天坑，而且还是巨型的，特斯拉不知道能塞几辆。水沟，然后做成一个水沟加盖的一个农用的道路，底下有涵管。 然后破掉了，然后土往底下流失了。居民恐慌，生怕天坑持续扩大的情况下，临近土地也会跟着遭殃，危及用路安全。公所目前也只能等待天后稳定，会同相关单位前往厘清，找出塌陷原因，才能着手处理。三立新闻黄孟真苗栗报道。